失智症人口在我们社会当中越来越多啊，那再过几年的话，有人估计会达到现在的3倍之多。有人说啊，这个好像年纪大，这个记忆力不好，好像是一个自然的现象。其实，在加州大学发现，记忆力减退其实不是大脑老化的正常的现象，而是大脑可能有损伤。你知道，我们大脑是非常重要的，年纪老了，我们可以依然保持很聪明。很灵敏，我们不一定要记忆力减退。那怎么可以达到呢？首先，我们知道大脑是为什么会老化。那最近几年，科学家发现呢，熟睡不足是大脑老化最重要的原因之一。因为我们人只有在熟睡的时候呢，我们的脑脊髓液才会把那个里面的毒素冲刷出来。如果你是在浅眠或者是在白天，你这个毒素是不排的，排不出来的。也就是说，如果你因为打呼或者因为这个熬夜而导致熟睡不足的话呢，那么你的大脑可能会比别人老化得更快所以如果你常常会觉得记忆力减退或者是呢睡不好的隔天会有一些注意力不集中或者是脑盲甚至有高血压的症状的话，那很有可能就是你晚上的睡眠时间那个熟睡不足那长久如此的话呢，可能你的这个老年失智症就会提早报到。那怎么办呢？首先，我们熟睡不足，我们一定要好好的处理。那最常见的原因就是打鼾所以我们不可以打鼾。那如果你真的打鼾怎么办呢？其实呢你可以去找一个特殊的枕头那你头睡在那个枕头上面的话呢，它会让你的脖子保持直线，那这样就可以让你在睡眠当中保持不打鼾。那这样有可能就会让你的大脑延缓老化到了100岁还是很聪明，还是很年轻。除了刚才那个治疗熟睡不足的问题以外，还有2点。第一个就是营养，第一个就是放松。那营养我们要吃些什么呢？我们要吃一些 Omega-3的一些好的必需脂肪酸，例如说鱼油亚麻仁油，还有呢要吃一些卵磷脂还有 B 群那这一类东西的话会帮助大脑细胞重生。另外就是我们懂得要放松。那放松的训练最好的目前是脑波的一种训练那透过训练脑波，处在这个阿尔法波的状态，我们的大脑会保持一个放松，而且是比较容易修补的状态。那这样可能会减缓我们大脑的损伤跟老化。